爱奇艺泡泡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叫尤长靖，欢迎加入我的泡泡圈。很小的时候，两三岁的时候，我妈妈跟我妈妈在 KTV 的时候，我妈妈其实音准不太好，就会跑调那种。然后她说，我在很小的时候，我就可以把整首歌唱下来。大概到了小学的时候，开始会买 CD 听那种歌手的歌，然后就开始会讲啊，有一天有没有可能就是就很想站在舞台上面唱歌。压力吗？其实有一点点压力，就是因为越来越多人关注我的时候，我就感觉就是啊，我想做得更好，所以就会更想的去把每一件事情做好。在团队里面，其实团宠倒还好，团宠我又不觉得他们宠我，倒是每天欺负我。因为我们公司那个年龄比较相仿，其实大家都是以一个朋友的方式去交流，然后大家对于我是因为我比较喜欢跟大家开玩笑，大家其实对我就会比较时常调侃我，我倒觉得是一种就是其实就是一种对我很亲了的感觉。其实心里就是很不舍得他们走，可是又觉得这个是比赛可能避免不了的事情。怎么样，我们这一年当中都每天都在吃饭啊，早上都混在一起，就是已经有点生活中好像缺不了他们的感觉，然后他们走了后就很伤心。因为我之前在舞台上有说过，其实我没有这方面的经验就经历，然后可是因为我很喜欢看电影，而且我是觉得我特别喜欢感性的一个人，然后很容易被那电影带进去，然后有时候就久而久之我就很容易形成就是脑海中会很多那种画面，所以我唱歌的时候其实比起技巧我更喜欢就是唱歌的时候像说话，就很喜欢把这首歌我想表达的一个意思就传给大家知道。很开心，就没有想到会有那么大的评价，就哦，这样哇，太大了，这个评价就刚说的时候我都有点不太好意思了。为什么问他就啊啊啊啊那天就一整天没吃，然后那个就有一个编剧姐姐，她就说啊，除夕夜给你们带来一人一些小东西吃，然后就刚好分到那个鸡翅。我拿到那个东西了，我就马上跑去，因为有个转角，我就跑进那转角。在我跑还没转角的时候，刚好龙龙站在这里，完蛋，我想完蛋。其实林彦俊年纪比我小，可是我跟他相处的情况下，我会把他当一个大哥。这样不知道这么说会不会有点不太好，可是就是我觉得他就算挺有一个安全感的人，就是遇到我，其实我私底下遇到什么问题我都会找他聊。我觉得是喉糖，很多录制的情况下很容易熬夜，其实对嗓子又不太好，所以我会吃喉糖或者是蜂蜜补补。